今天我们来聊聊台湾关税被定在 20% 的内幕，以及为何这个 20% 高于日本、韩国的 15%， 将对台湾带来什么影响。美国总统川普再度出招，让台湾在这场全球关税博弈中成了焦点之一。到底台湾做错了什么，要被课以比盟友更高的关税？这背后又藏着哪些国际角力？对我们的经济会造成多大冲击？今天就让我们深入探讨这场对等关税风暴。首先，时间回到2025年4月初，川普政府突然抛出震撼弹，宣布自称为对等关税的新政策，对台湾输美商品预告课征 32% 的高额关税，半导体产品不在此列，但其他产品一律重税。消息一出，台湾政商界一片哗然，30%以上的关税足以重创台湾对美出口，大家都在担心台湾究竟做错了什么，要被美国如此惩罚。原来，美国扬言对各国祭出高关税，名义上是追求对等，实际上是川普为了竞选造势，对贸易逆差国家开刀的策略。台湾恰恰中了这个红心，我们对美国的贸易顺差高达739亿美元，甚至超过日本的685亿和整个欧盟的560亿美元。在川普眼中，这么大的逆差就是美国吃亏的证据，所以台湾首当其冲，被列为重点照顾对象。面对突如其来的关税威胁，台湾政府没有选择硬碰硬报复，毕竟以小博大不智，于是采取了怀柔谈判的路线，极力游说美方扩大对美采购，承诺增加对美投资，希望能换取关税减免。总统赖清德授权傅阁揆、郑丽君率团，赶在大限之前亲赴华府进行谈判。这场谈判从春拖到夏，扣人心弦，宛如一场经贸大戏。在这同一时间，其他美国盟友也都绷紧神经，各显神通，向华府进贡。南韩政府咬牙同意对美国投资3500亿美元，额外采购1000亿美元的美国能源，甚至打开大门，让美国车辆与农产品以零关税大量进口，以此换得美方点头，将关税压低到 15%。日本和欧盟也各自付出巨大代价，全面松绑对美国商品的市场限制，才勉强守住 15% 的门票。相比之下，台湾的谈判可谓步步惊心。先是4月初传来 32% 的吓人税率预告，接着川普放话给最后期限，8月1日前不谈成，就对相关国家一律祭出 15% 到 20% 的全面性关税惩罚。仿佛一场考验盟友的终极大考开始倒数，各国纷纷交卷，唯独台湾还在咬牙苦撑。到了7月下旬，许多传闻漫天飞舞，有人爆料美方开出离谱条件，要台湾拿出高达3000亿美元，近新台币9兆元的投资额，去支持软银孙正义在美国打造的 AI 超级园区水晶之地计划。这仿佛狮子大开口，台湾怎堪承受？可是若不满足，美国关税大棒就高高举在头顶，随时可能落下。那几周，台美谈判代表几乎每天鏖战到深夜，为的就是替台湾杀出一条生路。终于在最后关头传来消息，川普总统7月31日深夜签署行政命令，正式公布各国修正后的对等关税清单。台湾的关税税率定在 20%， 将在8月7日生效实施。这个数字让台北高层松了一口气，毕竟比起早先的 32% 已经大幅降低，但随即而来的是更多的疑问与不满。为什么我们还是比日本、韩国高出了5个百分点？凭什么台湾得 20%， 别人只要 15%？ 难道我们谈判团队不够努力，还是美方故意刁难？对此，知情人士透露，台湾其实已经尽力争取，美国最终愿意把台湾从 32% 降到 20%，已经算是某种程度的让步，只是我们的筹码确实有限。南韩、日本能拿出庞大投资，大开市场换取 15%， 台湾却没法在短时间内承诺等量级的让利。再加上台美之间常年的贸易顺差，让美方认为台湾占了便宜，因此纵使降税，也不愿让我们与日韩平起平坐。美国白宫公布的清单更透露一些玄机，除了欧盟、日本、南韩等少数几个模范生拿到 15% 外，其他各国大多在 15% 到 20% 之间。马来西亚、印尼、菲律宾都是 19%， 越南和台湾一样是 20%， 印度更惨，高达 25%。
也就是说，台湾在川普眼中的待遇虽不至于像印度那样被课1/4的重税，但也远非盟友中的优等生。我们和一些东南亚国家同列，20%俱乐部体面上着实挂不住。更尴尬的是，白宫声明里暗示，那些税率已经降低的国家之所以想优惠，是因为都和美国达成了某种贸易与安全协议。清单列明欧盟、英国、日、韩、菲律宾、印尼、越南都在达阵名单内，唯独没有台湾。换句话说，美方直接点出，台湾到现在还没谈成最终协议，20%只是暂时数字，将一直套用，直到我们满足了美国的要求为止。听起来，这仿佛是一份未完待续的成绩单。台湾目前仅拿到及格边缘，美国还等着看我们下一步表现。消息在8月1日清晨传回台北后，引发连锁震荡，台股开盘应声暴跌，盘中一度重挫超过370点，市值龙头台积电股价大跌，新竹科学园区相关概念股纷纷翻黑。市场仿佛忽然惊觉，这20%的含义，台湾外销美国的产品，从电子零组件到机械设备，通通在美国市场上变贵了，投资人恐慌抛售，导致短短几个小时内，台股蒸发掉约新台币 1.2 兆元的市值。最后还是国安基金等护盘部队闻讯准备进场，跌势才逐渐趋缓。连见多识广的财经专家都直呼，这关税结果如果超出市场预期，台股恐怕迎来大逃杀，可见这次冲击之大。产业界的反应更是忧心忡忡。33会理事长林柏峰直言，台湾关税高于日韩，对台湾国际竞争力将造成重大冲击。他第一时间就要求政府公开谈判细节，让业界了解我们究竟答应了美方什么，还欠缺什么，未来还有多少附加条件可能落在企业身上。许多出口厂商开始盘算因应对策。根据经济部紧急出炉的评估报告，20%的税率将使台湾产品在美成本大增，获利空间被压缩，企业势必得想方设法因应。有些厂商可能尝试改由第三地出货，变更原产地来绕过美国关税，但这种转运操作成本高，风险大，一不小心还可能违反规则，得不偿失。另一些业者则干脆考虑把产线搬去美国，与其出口被课税，不如直接在美生产免关税。反正最近几年已有不少台厂赴美投资设厂，只不过产线外移的背后是台湾本土投资环境的流失，长远来看，我们恐怕会失去更多产业链的关键环节。哪些行业会首当其冲？报告点明了4大产业：工具机、模具、塑胶制品、电子材料。为什么是这几个？因为在美国市场上，台湾这些产品的主要对手就是日本。现在日本享受 15% 低税率，加上近年日元大幅贬值，他们的产品价格优势明显。反观台湾，不仅关税高出5个百分点，新台币对美元汇率还相对强势。关税、汇率双重夹击下，台湾厂商的报价几乎肯定比不上日本对手。以工具机产业为例，长期以来，台湾和日韩的机械制造商就在美国市场上竞争激烈。过去日韩因为和美国有自贸协定，许多机械类产品输美关税为0，而台湾同类产品则要缴约 4.75% 的关税。现在对等关税上路，日本、韩国虽然从0涨到 15%， 但台湾却从 4.75% 暴增到 20%， 实际税负一下逼近 25%。日本、韩国厂商依然留有至少1成以上的价差优势，而我们的工具机业者却平白背上1/4价格的沉重包袱。更何况，今年以来新台币升值，日元、韩元贬值，台湾机械产品的美元报价早就吃亏，再加上关税差，台湾中小型工具机业者几乎等于被赶出美国市场。难怪有业者苦叹，美国这块市场，我们恐怕只能弃守了。塑化、模具、电子材料等产业也面临类似情况。以塑胶和化工产品为例，长久以来，台湾在美国就要和日本、韩国甚至东南亚国家拼价格。现在日韩课税较低，马来西亚、印尼等东协竞争对手虽也是 19% 上下，但不少国家的货币也在贬值中。我们等于是税率比人高，汇率还比人强，
双重劣势让产品价格相对偏贵，订单很可能因此流失。有厂商透露，从消息传出到现在，不少美国客户已经开始延后下单，甚至有先前谈好的订单临时喊卡，显见大家对价格前景的不确定。在全球供应链此消彼长的调整下，订单转单效应恐怕势不可免。这对高度仰赖出口的台湾经济来说，无疑是雪上加霜。除了产业竞争力，整体经济信心也受到打击。国内有企业开始紧缩投资脚步。国民党智库就指出，关税与汇率的叠加效应使许多厂商延后投资计划，转趋保守观望。本来疫情后台商回流、投资扩张有一波热潮，现在突然冒出高关税的不确定性，大家难免缩手。对此，行政院也火速提出对策。政府早在关税风暴出现时，就推动通过了一项特别条例，编列了新台币930亿元，约合30亿美元的预算，作为强化经济韧性用途，其中包含应对美国关税冲击的措施。但林柏峰等工商界代表认为这还不够，他建议政府应加码预算，提出更具体的纾困办法，帮助受影响的产业渡过难关。他也强调，政府应该稳定汇率，因为对出口商而言，汇率带来的影响有时甚至比关税还大。有机械业者更直接呼吁，希望新台币对美元能贬回1美元兑33元台币的水准，才能弥补 5% 关税差带来的竞争力损失。当然，汇率非人力可随意扭转，如何在稳定物价与提振出口间取得平衡，又是一大难题。面对舆论压力，政府高层则强调 20% 只是暂时性的税率。赖清德总统在消息公布当天表示，各国谈的所谓对等关税其实都有阶段性结果，台湾拿到 20% 是目前阶段的成果，尚不能说成败。他强调下一轮谈判很快还会启动，届时将一并把涉及晶片产业的232条款调查纳入讨论。言下之意，还有机会再把 20% 往下压。他甚至暗示，美国其实主要目标是中国，台湾并非真正被瞄准的对象，暗示国人不必过度恐惧，后续还有转圜空间。这番说法有一定道理，川普打贸易战的矛头始终指向中国，但为了重新吸引供应链回流美国，连盟友也要被逼着表态选边站。台湾虽然是美方阵营，但也难免被波及，被要求付出代价。然而，反对声浪并未因此平息，前立委邱毅就在脸书痛批政府谈判不力，直言消息传来，全台震动，3个多月的谈判成果形同做了舔狗，一无所获。他的愤怒源自于美方看似把台湾关税降了，可我们为此答应了哪些条件却不透明。如果传言属实，台湾可能承诺巨额投资，甚至还传出90%投资利润归美国这种近乎抢劫的苛刻条款。邱毅认为台湾被美方拿捏，还被政府粉饰太平，难怪他用词如此激烈。另一方面，在野党也质疑整个谈判过程黑箱作业，是严重挫败却硬拗成胜利。可以预见，围绕这 20% 的政治口水战，在台湾内部还会持续发酵。那么，这高出别人 5% 的关税，未来到底会对台湾带来什么深远影响？简单来说，它犹如给我们出口产业脚上绑了一个沙袋，在国际市场竞跑中，我们得背负更重的成本压力去和其他国家比拼。短期内，一些价格弹性低的高科技产品，例如关键零组件，或许美国客户还是非买不可，但利润势必遭到蚕食。而那些替代性高的产品，美国采购商很可能就转单他国了。久而久之，台湾对美出口成长将放缓甚至下滑，相关产业营收与从业人员就会受到影响，产业链可能因此重新布局。部分台商为了留住美国市场，选择去美国投产，美其名曰接近客户，实则是被逼无奈。而留在台湾本土的产能，则必须想办法开拓其他市场，例如更加依赖对亚洲邻国或对中国大陆的出口来消化产量。林柏峰等人也提醒政府，既然美国市场遇到阻力，更应积极维系两岸经贸交流，确保大陆这块出口市场不要再流失。毕竟2024年台湾对大陆出口比重仍有 31%， 在美中博弈的大环境下，台湾夹在中间实属不易，两边市场都不能轻易放弃。最后，
我们也不妨将视角放宽，思考这场关税风暴给台湾的长远启示。可以说，川普祭出的对等关税政策是对全球供应链的一次大洗牌，他逼着各国选边站，透过关税惩罚与利益交换，将供应链重心往美国倾斜。同时，他也在削弱中国在全球经贸中的影响力。在这棋局中，台湾虽是美国一方的重要棋子，却也难免被当成局部牺牲的对象。我们既要配合美国战略，又得承受转单阵痛。这提醒了我们，经济安全和国家安全其实密不可分。过去台湾仰赖对美出口赚顺差，自以为理所当然，但在新局势下，顺差大反而成了被狙击的理由。未来，台湾势必要调整经济结构，降低对单一市场的依赖，同时提升产品附加价值，让人家就算课税也非买不可。政府方面，除了继续和美国斡旋争取更合理的税率，也应趁机检讨国内投资环境，留住关键产业，减少人才与资本外流。林柏峰等人提出的降低营所税、改善五缺，缺水、缺电、缺地、缺财、缺工问题都值得当局深思。这场20%关税风波对台湾是危机也是转机。一方面，我们短期内必须咬紧牙关度过出口寒冬；另一方面，它逼着我们重新审视自己的优势与弱点。在国际经贸的擂台上，再也没有永远的豁免与照顾，就算是盟友，也得凭实力和筹码说话。我们需要更灵活的策略来应对变局，包括拓展多元市场、强化产业升级，以及在外交谈判桌上取得突破。未来几周，台美双方还会就半导体关税和长期协议继续谈判，谁知道台湾能否再把20%往下降到15%，追上日韩的脚步。如果成功，固然可大舒一口气，即使不行，我们也要有心理准备，迎接产业结构调整的阵痛。总而言之，台湾被课20%关税，表面上看是川普对盟友下重手，但深层次原因关乎全球经济秩序的重新洗牌。在这过程中，我们要戒慎恐惧，但不必妄自菲薄。毕竟台湾产业韧性强，转型快，过去也走过许多坎坷路。或许这次忧患能激发我们加速蜕变，摆脱对单一市场的过度依赖，进而寻找新的出路。面对未来，我们要问的是，台湾能否化压力为动力，在逆境中找出机会？这场关税风暴的最终结果将不仅影响当下的经济荣枯，更可能决定台湾在未来国际分工中的定位。我们拭目以待，看台湾如何挺过这段艰难的考验，再次证明自己的韧性与实力。战役尚未结束，希望的种子或许已在困境中萌芽。让我们期待一个转机出现的契机，看见台湾浴火重生的那一天。